机坪上，一架飞机正缓缓旋转，但事实上，飞机里没有人员在操作，飞机是被强风吹到自己转了一圈。突破轮挡的限制了。哦呦，它是转了一圈，直接侧翻了。 江苏南通4月30号晚间突然刮起强风，吹得机车骑士都站不稳，大树被吹倒，路边棚子也被吹落，刚好砸到路过的民众。根据了解，这场强风最大风速达14级，已经是台风等级。 水果摊被吹得乱七八糟，红圈处也可以看到，连人都差点要被吹走，十分惊险。事故共造成江苏南通11人死亡，100多人受伤，更有3000多人受到影响。 还有民众当时在路边举行婚宴，大风吹垮临时搭建的棚子，所有民众赶紧高举双手撑住铁架，就怕棚子再倒塌砸伤人。正要准备吃，就突然刮风了，才准备吃成，就把那个棚给吹坏了，吹翻了，饭都不能吃了。 大陆气象局指出，极端天气全是受到东北冷涡影响。东北冷涡是活动在我国东北及附近地区的高空大型冷气团，自西向东不断分裂出一股股的冷气流，在冷涡东部，尤其是东南部，如果有暖湿空气从南面来，在平稳着陆的冷空气上爬升，常常发生强对流，产生冰雹、雷暴、局地暴雨等天气。不止江苏受强风侵袭，上海也罕见下起冰雹、暴雨、闪电交加。最近适逢大陆5·1假期，突如其来的诡异气候让居民整夜都难以入眠。敦顺大陆中心综合报道。